我是秋子，今天买了一块大牛肉，晚上我们准备做红烧牛肉，第一次做的这道菜，还不知道味道怎么样。现在先把这个牛肉切成块。把切好的牛肉粒，冷水下锅，加些料酒，打过水，煮出浮沫。水开了，现在把这个牛肉粒捞出来，过一下冷水，把浮沫洗干净。我们在锅里倒油，然后放入冰糖，先炒出糖色。这个冰糖炒成这个红褐色，我们就倒入牛肉粒。哇，好漂亮！我们放入八角、桂皮、香叶。放入姜和蒜子，水，好像炖上40多分钟。我们现在把这些佐料把它夹出来，这些是不吃的。这牛肉我们煮了1个小时了，把汤汁收干之后，倒入配菜，青红辣椒还有洋葱，炒断生就可以起锅了。加入盐调味，用小火轻轻，加入些生抽，放入香葱。可以起锅了，吃饭啦！准备吃饭了。该叫我吃饭。来一份，我的锅子给他。没煮饭，快动了啊！我家的大嫂，他要留一个给他。不。要等饭。你回到家里。哎呀。忘记开那个开关了，喝酒啊，吃饭不吃饭了。谁买了那么多啊？加牛奶，加牛奶。我买啊。没事，有粽子。这二嫂包了这么多粽子，加牛奶。二嫂包了这么多粽子，我们吃粽子吧。哎呀，你看看，别想了。要买了不用了。哎呀。哎呀，没事。哎呀，他妈都熬的，哎呀。广西大众。哎呀！会说啦？两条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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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点瓜稳了。哎我。你发明。你看。你看。吃粽子了。咱拎来了。你看到。吃饭了。吃饭了。那吃什么？